细问二八面，秋深荆州北京，汉室将倾，天下列入残土。早朝铁剑拦下，旌旗遮天，战鼓不息。长沙坡不是地名，而是乱世撞开的一道口。吞下逃亡，吞下恐惧，吞下向未来的即将大的未来。北风翻动春土，遮住天也遮住路。百姓车轮破旗，被压进沙场的坡道，向前却没有方向。战鼓在远方，一声一声，不是召唤，是逼近，每一步都比前一步更重。狼狈溃败，军无陈列，王道为例，诗句先锋，一架相撞，像擂在地上滚动，刀锋闪过，不是为敌，只是为了活命。泄落在尘上，没有颜色，只有重量。这不是战斗，是世界崩塌的声音。就在这条路上，一鸣将军，勒马回身。白袍裂开鹰甲染血，长枪在手，沉的不像武器，更像一条不能放下的誓言。我知道前方是死地，也知道身后是追兵，可若此刻转身，这条路就真的断了。如果整个天下都在逃，那我站在这里算不算错？我见过尘破，也看过人亡，却第一次明白，有些选择比生死更重。就在倒影交错的缝隙里，他看见了一个还不懂软实的生命。怀中的重量很轻，却让双臂颤抖。不是怕死，而是怕一松手，历史就少了一条活路。如果忠义只是口号，那此刻我愿用命去证明它的重量。风停了，战鼓退远，马氏在他怀中短暂沉默。我不退，不是因为无所畏惧，而是因为此生在此便不能退。白马破阵，长枪裂空，一次冲入，一次冲出，阵雨血在身后崩塌。不是为了胜败，不是为了名声，只是一次一次把未来从死亡中拉回。有云字字龙，张三坡，几进几出，救出了北之子。自以为定天下，却为后世立下一种制度。何为忠？何为义？忠不是梦中全是义，不是与世血染，是在崩塌之中仍然记得人为何而战。张三坡后九子龙，不只是一名武将的名字，而是在乱世人去